应该还是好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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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呀！你别请，干翻翻，不要用。我突然画风一转变，咖喱拌饭。阿 Q 啊，常在叫我哎，翻，不要再翻饭了，翻翻，翻翻，又翻，很久了，又在换。为什么告示牌啊？他送你门牌哦。好像丢不到哎、欸，灌篮啊，高一点这样，欸、不行哎、欸，他直接下来了呢、欸，三分球，得分，三分球，他下面是靠镂空的啦，对啊，没有你要掉这接球，你要他、啊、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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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啦，他还在水中流，他底下是镂空的，你要挑那个这样子吗？对对对对对，这样就好了，你干嘛？没有、啊，吸到了，这舌头，你干嘛？哎、欸，什么啦？什么都是那种乱讲，是投篮好不好？投篮篮筐啊，厉害吧？哦，你丢到中间嘞，三分球，我要切开台喽。你开了，开了，嗯。哎、欸，哪有人要破坏家的？破坏家是帮你加东西，是送你的礼物哎、欸。你这是打乱嘛？我跟你讲，那个暗藏玄机哦，我跟你说，你要自己去找那个解码。暗藏玄机，对，解码，你要自己去解码。爸爸爸爸爸，你可以放在这里啊，这里放在这边解码有没有？哦、那我也来帮你解个吧。哎、欸，看不到是什么呢、欸？哇，这跟邻居不合，这很恐怖。到时候邻居要打架了，没有，是我直接这样打起来了。我筑起绿化的墙啊！你筑起了高墙，绿化的墙。哎、欸，这个墙哦，你这个墙有瑕疵、欸，你看这个底下。好、啊，你说底下，你说底下是泥土吗？对啊，它是土沙，前面这两块是绿色的。啊，我没办法啊，我就没有丝绸之处啊。请别人帮你挖一下啊。哪里有人有啊？你哪里要挖？这里是不是？这里啊，这里是不是？来来来来，怎么没有？要没有，他要地，他要草地。哦，你要草地是不是？来来来来来，草地草地草地。草地，我给你草地，你在那边。哎、欸，你说要的啊？你要草地呀、啊？你要的啊？不是那个你，填回去就好了。来给大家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现在就是家里没大人的状况，大家就这样。帮你了，帮你，借你啦，借你啦。你要草地，你又打我，有啦有啦，我挖了，我挖了。哦。你要不敢用杜鹃花、啊？我帮你填回去，我帮你填回去。哦，你的很好呢。啊，不是同样的动作，你这为啥打我？因为你没有把它填回去。我的大人来了嗎。你顺序错了，顺序错了。我的大人进来了吗？他进来了。但是有啊有啊，他在静静的看着我们、哦嗯。老师，他乱挖泥土。老师，他乱打人。老师现在有点忙，耳朵蛮多声音的。耳朵没有多声音。你要不要干、啊？老师好难听的。老师，爸爸。什么鬼、啊？什么玩意儿？跟小鸡一样。好了，今天是我们第三周活动，第三周。那目前也有特别的活动，今天就是要大家继续加油，把我们的那个成就完成。好。你没说散会。啊，散会，你没说老师说，没有说老师说，原地拍手解散，散、欸還是。你没有说老师说、啊，你要花。老师说拍手解散，散。散。哎，团、欸、还是你要旁边这个杜鹃花丛？有，刚刚繁星给我了，我刚刚有带他蹲蹲以示感谢。我家旁边还有一些。好，啊、如果你把。如果你拆掉，麻烦法术也一起看了，不然它会很丑。它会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它会拜拜。蜜蜂这边可以那个了，可以，可以解了，是不是？我等一下去解，我等一下去解。有一个完了，睡觉了哦。我以为你是说那个封装运物流。我相中我好像还没解，我那个也还没解，还没。那晚上解。
那是什么哭哭？啊，等他们都回家睡觉的时候。啊、不用啊，你去烧他地板的。不是不是不是，我们是说风香物流。这有一个是那个蜂巢里面有三只蜜蜂的。对对对对。然后拿丝绸之处挖掉的时候，对对，会掉出来。啊，这里啊，这里啊，我已经挖回来了。啊，我们说的是晚上，不然他跑出来，他才回家。对，哎，该回家了吗？对啊，回家了，在家里面了。嗯，你今天睡过头，你烧起来，然后它就会烧起来，是点火自己烧起来吗？哦，不，点下面那个，点下面那个。哦，你刚说烧起来吗？对啊，然后点火自己烧起来。哎，对对对，对了对了，我也要接一次，我们都要旁观，我要，我也要，我要见见，有了有了。盖反了，盖反了。你在哪里啊？那个噼里啪啦碰好了，在团团家旁边。这个吗？把它打掉再。前面那个烧的那一个。啊！可是不是这样吗？哦啊！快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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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门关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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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要怎么做啊？他们怎么都气了？因为有拿不是丝绸的袜子，是不是？对。哦，我啦，我用空手啦，不对不起。哦，我那让他们气一下，他们气完。要丝绸，哎呀，好，我不知道他会不会进另外一个，哎，他应该会进另外一个吧。完了，完了，完了，死一只了，要死一只，要死一只，要死掉了。还是我把他们引进来，没有用了，有一只，没，有一只屁股的真没了，他等下就要死掉了。哦，这只屁股的真没了，都是这样啊。对啊，繁殖它，繁殖它，快快去找花给它吃。里面，我跟你讲，做这种东西要放个隔离房，你懂吗？就是你中间要多放一扇门，对，要有那个 Amazon 那种，有没有？越飞越远，把他们超人硬跑出来了。好，不好意思，我再盖一下。不会不会，又是我的锅，我的锅，我直接一拳把它做爆了。我刚刚想说，雨月好像有在用丝绸挖的样子，只是这样怎么爆？我还没挖就已经被抓到了，对，我直接一拳抓到就爆了。对，我还没挖。我的天！来，这里这里，我们回家。你们带回家？我去拿个门。啊！这个，哎，怎么是他死？他怎么？他是被火把，他会被火把烫到吗？没有啊，不会啦，阿爸。不是啊，那他怎么突然就自己死掉了？你说什么？你说下面的吗？啊，原来是那一只哦，就有一只不是，有一只叮到人就会死啊。对啊，是这一只吧？我刚刚也以为是这一只哎，说他要把它带回来。哎，这只屁股还有针呢。哦，他回去怼你了。扎完之后，他屁股会没针哦，会直接死。没针会死掉啊，会不见。我说图片会有变哦，他的屁股。哦，有，对啊，他屁股那一格针会不见。嗯，哦，你是想试试看？对。那你要先把他们喂很多只出来才可以这样。没错。要先繁殖。没有繁殖就不行啊！不能把它拔掉再把它插回去，不行啊！它不是 USB 啊？你拔出来有点像肠子一起拔出来，你想一下，蜜蜂是因为这样才会死掉的。对啊，那你们可以先解那个。放辣的蜂巢跟方块，这里面蜂巢要怎么用？用那个要对啊，要怎么用？同方块放地板，然后右键蜂巢点它，哦、然后再用斧头敲它一下。可是现在蜂巢只剩一个了，就这样哦。再多弄，哦、对对对，然后你再把它敲掉。哦，对对，这样结束了，打掉。完全不会去做的成就，哎，没错。现在有办法解吗？还是要什么？可以可以，可是要我这个，要我蜂巢这个。要去野外去找蜂巢。哦，我放进去了，那个方块放进去。哦，所以要拿一个方块把它涂上去。嗯，再拿稿子。对，拿铜方块。对，再拿斧头右键。可不可以借我一只斧头？来，我的斧头还没有。来来来，對后面。你猜哪个是发发的？双头斧。双头斧。这样。不用不用。对对对。喂。喂。你们在想什么？不行。双头斧啊。对呀。怎么了？怎么了吗？怎么了吗？怎么了吗？我还有很多那个生锈的铜，不是啊。
双手斧啊，双手斧，双刀嘛，双刀的一种啊，双刀，哎，对对对对对对对，咻咻咻，是不是剩一只啊？咻咻咻，剩一只，一只不是在里面吗？它原本有没有跑出来？哦，好吧，应该在巢里面吧，没有跑出来。那只好拿稿子要这个。欸、要怎么解那个啊？嗯、是丝绸去挖它、哦，丝绸对，但是要三只哦，有三只哦，所以你等晚上再去比较。嗯、没错，晚上他们会睡觉，哦、晚上他们就回家睡。白天他们都想要去外面到处拉拉蛇，他们白天在工作、啊。看一下这是谁的田，我要告状，这是谁的田？发发，我赶快去拿，我赶快去拿。不是，没关系。你尽量猜，那不是我的，我也不知道是谁的。好像开局的时候的田吧，开局一块小的那个田。对，开局送手抽田，手抽送田。那、那请问 SSR 的田会长怎样？出田嘛之类的，出田、啊，出田，出田。OK， 还是出田加他的小孩。哪一位啊？哪个你要看的？国人我不要、喔，国人我可是不要的哦、喔。哎、欸，公屏都不见了、欸。哪一个？那个铁巨人的吗？为什么、啊？为什么、啊欸？不知道啊，我刚走过来看，三个村民都不见了。那村民嘞？哎、欸，对耶，村民是被脑鬼咬死了吗？没有没有没有，那天没有啊，没有啊，那天打完还在啊，那天应该还在啊。你先确认铁有没有、欸？我走过来路过，突然看到他怎么是空的？你应该村民，我记得也不会说就是太远会消失什么，村民不會，没有村民不会不见。我记得村民不会啊，嗯，村民只有被打死才会不见。怎么还有？哎呦，你铁很多了呢。对啊，还没有铁啊，我仓库好满哦。之后可能会要吧。嗯，我还有好几组的铁。就先放着吧。太神啦！嗯，太神啦！太神！你可以，如果是还是原方块的话，你先合成九个啊，九个合成一个啊。哦，这个把原矿把它合起来吗？对啊，省空间。哦，精英怪，精怪，精英怪，英英怪，英英怪，英英英英。为什么是叫英英怪？就是嘤嘤嘤一直在哭啊，嘤嘤是哭声。好好好，好的。啊？为什么嘤嘤是哭啊？哭不是哭没有嘤的这个嘤嘤嘤嘤嘤嘤嘤。OK， 理解了吧？理解了吗？理解了，理解了，理解了。有没有听过以前那个泡泡网里面那个？那不是呜那个泡泡不一样吧？嘤嘤嘤嘤，它不是呜。你是说抱抱网吗？还是哪个？对啊，抱抱网啊。哦。那哭声不是就这样吗？他们是呜啊。对啊。那没有音的音啊。好吧，记错了，好吧。哎，那有降火器的啊？龙喜没有，没有，我没有降火器。那我们知道在。我们到时候要复活龙啊。对啊。把它复活起来。保护村民不受雷击。哦。要拿那个避雷针啊！但是哈，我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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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在旁边。你们那天我都有亲眼目睹到。笑死！现在有人有小心的。现在有人有光碟了吗？我有啊，我有啊。你要干嘛？要解真善美吗？真善美可以解啊。我用唱片机的音乐。你要拿唱片机去那个平原上面放音乐，这样。然后你还要唱站在高岗上之类的吧？好老啊！他在冒险的最下面床的旁边。对。啊？降火器。啊？冒险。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这个窟窿是出 bug 是不是？哦，嗯，是不是感觉？他不是会分身，然后中间那只是他自己的吗？啊！我走过来之后，他中间那一只不见了，剩下旁边分身呢、欸。哎、欸，他旁边的都打不到。哎呦，好强哦！你看，見了是不是好像今天怪怪的？哎呦，补仓。可是你看，我自己不敢喊下去了，因为我的自己的东西都没事。不见了。
精英僵尸，对对，很奇怪，对对。对啊，为什么？哎，bug 确认，他是在我面前不见的，超好笑。啊，那个啦，你看那个标题，你看那个文字叙述，嗯，音调吗？哦，你是说他清掉的那一瞬间，他分身出来了？对，哦，好，哦，然后就他的分身还在。哦，咦，那不刚好是平原上？啊，光碟有限吗？还是没差？你是说哪个线？就是有限地狱光碟，哪一种线？随便，随便线吗？我想说随便，他要免神，随便，随便，那免线，免线，尼龙神可以吗？童军神。欸，上一次解弓箭在哪边解的，啊？那个哈基家隔壁，在对哈基家旁边。哦，你看那个铁巨人塔隔壁。这里，我这里，你可以 TP 我。母田哦，看到了，不算母田吗？变了。哎，母田是什么意思啊？哈，不是这里啊，不是这里的，你要去另一个地方。哦，不是这哦。好电吗？好电，好电，好电，是吧？他不是说什么？我看一下哦。用唱片机的音乐为草甸注入生命力，对吧，啊？没有啊，你就去平原啊，这边是平原，啊，生态域啊。我，哦，还，欸，要你要对应生态域，你要看吧。生态域 F 3你要去看它的那个，嗯，这里是平原啊，这里是平原，对啊，啊酷啊，有了，我记得好像不是这个地形，我也忘记了，是莽原，因为我记得那个。往隔壁哦，好吧，旁边在旁边，都去看看，都去看看，这有点忘，反正我记得就是一个草地平平的这样。保我，保我，保我！我要唱歌，没有，就这。但是马上就有吗？你一放下去，我记得就有了吧？对啊，放错了。那个地形，有人说那个地形好像会有很多花，他的印象中花哦，繁花吗？繁花。来，情趣飞还没翅膀啊？草甸不知道哎，欸。兰花哎，欸，我刚刚是不是有看到？你有看到兰花森林哦？你飞很远咯，我去看一下。啊，要输了，真的也是有点忘记了。我找到一个蜂窝了，但是这边好多枯工哦。有人有丝绸之出来挖一下啊？不是有人可以帮我睡一下之类的吗？哦，不行，我不行睡，不行睡，不行睡，睡了不能睡，睡了就没了。他在这个树下，这个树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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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刀一个，打起来了，打起来了，睡睡睡睡睡。这里面是不是空的啊？我不知道哎，欸，我不会看。搞不好是谁知道，啊？没有满三个的啊。这边，蜜蜂来了，我听到有蜜蜂声音。云月这边还有蜜蜂，别这样叫。哪里？这边是哪里？你 TP 我，你直接 TP 我。乖，比较快。别给的哦。有了，这个可以，这个可以。哦。我要装箱。丝绸吗？我看一下，我们丝绸。应该是这个吧。回家再放，回家再放啊。有。对，哪一个？哪一个？这个吧，这个吧，试看是不是这个。是。耶。耶。我说你们可以把他带回发发的那个，哈哈发，哎，哈哈发，哈哈发，你是在偷骂人？没有，发发，哈哈发发发发发，哈哈发，是打的，是打到了，哇，你怎么有水晶洞？我什么都没看到，我走了，我什么都没看到，发发，我帮你用幸运挖啦。这幸运蛙会比较多吗？会，会啊，会啊，但他不一定会给你，就是。我会啦，我是谁？你管他呢？抽一半而已，我给你了啦。我刚才挖到三个。他会帮你挖比较多啦，啊，多出来的是他的。没有，我给他比较多，三个我给他两个。有啦，还给我有啦。啊！你们传来，我好惊慌哦。有，我们都感受到了。在偷吃东西呀、啊，抓到。
抓到抓到，我真的触手不及耶。还是没有滑，有黄色龙源，我要抓。啊，你在干嘛？哦，你要挖矿，拜拜。有钻石矿哎，发发。啊，你来加。你挖。我在去打怪的路上。啊，自己都一哦，我要上去。这蛮远的。哈，打招呼，嗨，嗨，你的招呼拿拿的有点凶，我拿水桶堵他。发发，我要来放你的那个咯。好啊，你去放，你去放，就放啊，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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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啊。不是啊，不是的啊，那你什么意思？因为我没有食物。是啦，是啦。来，哎呦，痛！嘟嘟嘟嘟嘟嘟！哦，这里竟然还有女巫哎，我的天啊！哎呦，这是什么风水宝地？啊！哎呦哎呦哎呦！啊，我收起来了，刷掉了。给女巫在这，哎呦，揍他！女巫他涂套自己人呢、欸，哇，超多小僵尸的，哇，太过分了吧！哎、欸，为什么卡不住？哎呀，哎、欸，我又哭了，又脏逼，就又脏脏逼。终于想起来还有这个东西，是不是？哇哇哇哇哇！不用回家啦，好多星星哦！一刀一个啊，一刀一个怎么要回家、啊？我没有没有，我跟你们说，把它引到海边，我们可以解那个六角恐龙的那个任务。可是我没有那只，我有，我给你，我刚才带回了两只。哎呦，可以用认养的方式，认养要吗？要吗？来啊来啊！我在圆月家，我来了，我不在家，我来了。我有两只，我有两只。哎、欸，其实好像我们大家都在他附近就好了这是真的吗？会一次解掉吗？就是、哎、因为他也没有。说你要先驯服他什么的啊，不是吗？还是要你的驯服吗？啊，不行啊，放出来的吧？哦，真的吗？要给你放出来的吗？试试看啊，就直接放出来就好了吗？对，但是要先到那边成食。我回家，你们有人还要吗？我家还有。我要。来我家。我叫健氧期。还在跳芭蕾舞哎。要自备一下水桶。有哇呜哇呜，就是哦，我、哦、是感染的僵尸，他一直在转啊，叮当不一样呢。对啊，叮当加，所以我是要揍他一拳，然后让龙源去打吗？还是怎么样？所以我是你有水桶吗？有参与到就可以了。你让龙源放出来，然后呢，你打他，然后龙源会打他。我可以捞哪一只？还是随便？这一个水可以直接捞走，这一只里面只剩一个了。我觉得这只僵尸没救了，他太底、哦、太底下了，不行了。他妈，等下变成城市大福侠、啊哦！变了，城市大福侠。我去隔壁好了，隔壁有福城市。完了，找不到房间哪一门才是正确。哇，等一下，旁边那一排发光是什么啦？哎、欸，我怕我们等下普攻他就会死了哎、欸。可以普攻，你不要拿武器啊。没有哎、欸，为什么没解掉？一只的话会比较困难。哈，一只比较困难。你在火车有点大台哎、欸。你 是没开麦啊？对、哦、他没开麦、哦，有我带一坨人来了。他放海底吗？是不是？他这压低，还是要给他吃食物？没有，他是几率性的。通常那个时候我们在解的时候，一只圈的比较难一点，通常是放三只以上，会比较好解。还是首先给同一个人吗？可以啊，我这边有两只啦，那就先给、okay、看看。你给我吗？哦，太多了！哇，这一群是怎么回事？他们入水为安吧？好看看，你要不要先？对，先下去。等一下，是女主是不是？好可爱，游乐园。
这个是那个啦，以前玩的那种什么驴鼠的游戏。Dota 对啊，好可爱哦。那等他变，变成师。对，要等他变。哦，先身上都建材，我的天哪、啊！哎呦，快变！你们很慢。要三十秒是不是啊？嗯。好、哦，掉下来。真的是一大坨。嗯。它有一些是绿光的，因为僵尸草好像绿色的比较多。嗯。哦。哦，海王开始变了哦。我在战斗了，我在战斗了。哎、欸，我两拳就把他揍死了，不行不行不行！哈哈哈哈你装备有些攻击力、啊，要穿装备啊。对，等一下，我把他拉一些过来，去咬他，上吧，雄壮级。哎、欸，为什么没有？太多只了，那我要来试。他有咬死，可是没有什么掠食者的。对啊。完了，我估计这一群阿溜会不见。阿溜，没有啊？阿溜假死了。金龟消失。然后阿溜二号，阿溜二号在装死。花波阿刚。哇，我这边有一只在装死，两只都在装死啊！傻眼，打一下都是装死，是怎样？哦，有了，我有了。欸、哦，在他咬的瞬间，你要打他哦。阿旺也有了，有了，有了，有了。對對對他咬的瞬间要打他。对，我这边还有一直在打。来、哎、来来来来来来，老师还没有解啊、哦！我解过，我解过了。我要怎么解会比较好？有了，我跟你讲，我只把他放出来，在僵尸旁边瞬间，我把僵尸打掉就好了。对啊，对啊，对啊。那约借我、哦、来。对，你约放了。哦哟，对，我要黄色。欸装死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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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在凶的、嗯、这边这边这边啊他死掉了哪里这发发的那给他们我解了我解了我解了这只尾要这只尾要放出来然后把僵尸杀了他发你刚给了两只、他们都死了啊真的假的他们被咬死了我这边还有一只哦我还没解掉可恶我的身上剩下水饺。哦不，音乐借我，音乐借我。来来来，这个。我家吃饭了。丢个垃圾。放出来，然后打死那一只僵尸就好了。好。嗯。真是个悲伤的一天。悲伤的故事，跟我刚打那个僵尸一样。死了好多只啊。啊哦。摔死了是啊！阿六啊，把你阿六抓回来啊！哎、他下得去吗？阿六别躲了，阿六，你怎么就这样死？哦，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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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有帮他们取名字？有了，我有没有取名，他就只叫阿六而已。啊！你的阿六死了！我的阿六蓝色已经死了，我的阿六黄色还在。阿六，你都叫阿六，就是不是？每一次都是阿六，是不是？哇，六六六！我在帮你去找一只阿六。我要叫阿奇。完了，阿奇。等一下，等我一下。因为他叫六角恐龙啊。有啊啊！哦，还没。要叫阿角吗？还没啊。阿角，阿角，水饺吗？阿角。那你们空拳打吗？没有，直接砍死，就是直接砍死。哎、欸，嗯，其实不用啊，我有养殖场哎、欸，可是没有。你说龙也养殖场？欸、你来打旁边这只，繁星这只。他死了。他死了呢。好，这边还有一只，我再还一只，这只给你。我家下面还有黄色的。卡苏鲁法师，不知道。骗我。借喷住啊死了！阿六黄色死了，你也死了，我也死了，你也死了 ，no， 这么成就啊！酷人，你说一起死亡吗？嗯，去捞鱼。哦，三百公斤。三百公斤？什么三百？好扯，三百公斤？三百公斤？我的妈！哦，那你没事，所以什么三百公斤？鉴定了一个钻石剑，三排攻击，好爽！三排呀，三排攻击，我听成三百攻击，我想说什么东西？三百攻击太强了吧？好扯，好扯啊！
这有没有人要丝绸的撰稿？阿旺是想要吗？对，但是其实好像还好吧。那阿旺你可以先拿，没有到用，没有到那么急啊。是啊，不是那个，那个嘞，修补的。哦，要修补就要，修补的当然要。那丝绸的我要好了。丝绸的我看一下啊，丝绸的，哎，不对，不是丝绸的，是铲子。哦，丝绸铲子我要，我要挖草地，我要挖草地，终于有救了。我要挖草地，那我的丝绸稿可以还给阿花了。好的，他要复修补哦。好好哦，太好了吧？算翻你，因为铲子其实没什么用到。我去挖矿了，没有钱。舅父，你是铁匠工。你怎么是这样盖啊？啊，包怎么盖？你这样盖的话，你很难喂到哎、欸。有一点。对。你要横的盖啦。啊，来。横的盖。不要横的盖。你两格哦，两格水的话比较好喂到啊。那、啊、你一格水都不好喂啊。注意啦，把它合在一起。哎、欸，我不是这个意思啦，但是你这样比较好喂也可以啦。啊，死了。出事了，你说狠的吗？对，对啦，就只是你这个设施躺下来而已。哦，对，嗯、欸，还要死、哦，对，不然他们会干死哦。哦，我来看你盖，干死。对啊，他们会他们干掉。欸、我的天、哦，因为我刚才地下。打到一半，尸潮又跑上来，好多在地下的尸潮。我刚才在地底，没事了。那尸潮是不是太远了就不会生了、啊？我刚刚在超远地方完全没有生。这样子吗？对，我刚刚在远的地方其实也没有生，我是回来才看到那些发光的。哦、嗯，会不会是在家附近才会有尸潮啊？对啊，我也在想。啊，那我们这边的地也太邪门了吧？嗯。然后哈基没开麦。邪门，邪门，恐怖，恐怖。没有，我觉得邪门是如果那个是就是比如说我们这边的神秘的那个召唤啊，结果远处的人没有啊，近的人有，这比较邪门。蛮高的，对啊，这样啊。好，红美英啊，对呀，发发，嗨，我有刚刚还稿子的时候。跟你借一下那个一点点那个开花的那个虫、喔、你怎么先拿了才说？我现在讲了嘛？你我刚刚忘记了嘛？我忘记了嘛？不要逼我！要把它树拆掉吗？啊？什么把它？他不是说拿那个花，然后要把树拆掉放啊？哦，有吗？有啊，没有啦，是啊、不是、啊，不是啦，是他家外面本来就有两棵树啊。哦，对啊，有没有？所以方方是说，所以方方是说外面的两棵树都要拆掉吗？对啊，如果你把那个花给拿掉的话，哦，有啦，拆掉了啦，对啊，对嘛，对啦，有拆掉，对，这样只能两只哎、欸，没有啊，第三只钻出来，没有啊，钻不出来啊。好，回去我要去抓热带鱼了。嗯。想问一下，你们还有荧光墨鱼的那个墨能吗？没，我有一个。我需要解个。还给你这里。那我有个最不可能的，有那个不死图腾吗？没有，我有。没了。你还有？我上次给了，上次给他忘了。我的给你。好哎、欸，还有哎、欸，你好猛哦、喔。对啊，上次打到一个。那你砍死我。等一下，还没，先拿给他，等一下，有人想动手，有人想动手了，等一下，啊，那给你，好，来吧，这什么东西？不，慢得，哎，好了，我就知道，直接砍死，我想说上次阿旺也是这样死的，我想说，我记得阿旺死过。阿旺死的时候，我喂，好像也有这幕。想想阿旺当时候说的话，凶手就是他。
想起来了，想起来了。已经化身很变态了，真的坏掉了，坏掉了。究竟是名为变态的哈基，还是名为哈基的变态嘞？哈基的变态，就是以上皆是吧？哭啊！哎，所以哈基那个话有说好吗？那个变态，就是那应该是说不好。修不好、啊，这可能，嗯，没有、啊，我是挖矿那个、啊、挖、哦啊、挖矿脚下在深矿的那个，对耶，看一下，我今天还有弄一下下，哎、啊，嘿、欸欸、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还没，还没好，还没好，还未好，写下来好了，嗯，你写在脸上啊。现在观众会提醒你，让观众看到就会，哎、欸，这个什么修矿物是什么？是什么？啊，我有在店员跟你说，请问修矿师？我把一些水桶帮你加啊，爸。好啊，青菜坑。好。请猜好看，我做之前都有讲哦。好啦，好啦，你最棒，你好棒哦，你怎么这么棒？你很棒，你好棒哦。哎呦，你就不要被我们抓到小鞭子啊！你就不要被我们抓啊、哦！小鞭子是什么？你就不要被我们抓小骗子吗？小骗子吗？应该是那只有你有啊！你就不要被我抓到，哎、欸，我要去鞭爆你啊！所以你要当坏坏的男士去拉辫子吗？哎、欸，这个到时候就知道了，等到我抓到你就知道了啊！你小心点，拉一拉翘起来变翘辫子怎么办？哎，就翘辫子啊，哪需要管这么多呢？对不对？哦，真危险。没错，不要那么火爆！大家不就是要看到这个吗？血流成河，大家不就是想看这个吗？对不对？那我们就来嘛，对不对？就来呀、啊！好的，看不到血流成河，那我看到血流成河，这里。600哦，鹦鹉学会城市的叫声了啦！要坏掉了，完蛋了！了请求一个唱片机跟唱片，你找到了，然后草垫了。哎呦呀！哦，上面在接力。哎，嗷！有哎、欸，哦。我要去，耶！哎呀，我要去，耶、yeah ！我要去。哎、啊，这是草垫哦。哎、oh, 欸，对。你怎么在这？哎、欸，我还没去。把唱片拔出来再插回去就好。哎、欸，哦，耶！有没有风箱、欸？哎，音乐，这音乐播不出来了。这音乐怎么播不出来？好奇，一直只有前奏而已。啊、oh. ！你后面有阿鬼？是丧礼用的音乐吗？还要去？对。关掉。而且原本这个不是这个声音哎、欸，会，那、啊、我不客气哦。我们有人在家里吗？我没有，哦，已经回家了。谁、啊？没了吧？都解完了，都解完了。哎，这边有那个有风箱啊。哦，好的，回家。那然后那边有那个，对对，蜜蜂。这边有点饿。哎、欸，有人爆炸了。风箱死了。人是不会爆炸的，是苦力怕会爆炸。苦力怕才会。我讲什么无聊的冷知识？你知道吗？对对对对对，不就这吗？人被杀就会死，每过去60秒就过去1分钟。对，
非洲的一分钟等同于我们这里的一小时，哎、欸、六十秒，一分钟等于一小时，一小时，那真的是今天不喝一杯真奶，你七天过后你可以喝七杯。OK 啊、哦，在你在睡觉的时候，在美国的小孩都还在努力念书，不一定啊，不一定啊，哎。你那也细、啊，这附近好像有少见，人真的会爆炸，人真的会爆炸，哎、欸，怎么了？怎么了？蜂巢不一定会掉蜂巢，不是蜂巢。你要有蜜的时候拿剪刀剪下来，装满的时候才可以。啊、对，还有蜜的时候用剪刀剪的。哎、欸，你不是盖过蜂窝吗？你怎么忘记了？我完全忘了。它那时候是自动的啊。可是他有盖过啊，对，盖之前你要拿剪刀先剪啊，啊，没事没事。你怎么上次那里吗？结果这里是我们上次来用那个粉雪的地方，真的，还要再打一次是不是？怎么看起来很眼熟？很眼熟。可以啊，假如有遇到旗子的话可以打。哎喂，有旗子要打吗？打打。快打、啊！这边还有一个蜂巢，这边有个蜂巢，里面好像是满的，但是很多怪、欸。不对，在前面的树上。避雷针是雷劈下去的时候才会跳成就，对不对？是。对。啊，那个女巫那边的避雷针，那个刚那个插的人，抱歉了，你重插一次。因为等 BOSS 的时候，女巫不就会那个吗？欸、打雷。哦。雷暴的时候去接啊。哦，啊，哦对耶，贯穿二，哎，拿来解夜妹的啊，附近有怪物，可是我觉得夜妹好难哦，不会啊，你把它关在一起就好了，它其实就是飞下来，如果很卡的话会比较好解啊。有人在家吗？我在你家隔壁。有没有很棒？哦耶，讲的真周到、啊。算了，你打我吧。为什么？我报仇是不是？啊，你不脱妆哦？你不啊，你不脱一下啊？想说对、啊。那我们今天来打个五阶的好了。哈？五阶什么东西？不是那个补习呀？不祥之兆有五阶吗？对啊。哦。我去了，我累积一下。五阶也有成就吗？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就好玩。他想要挑战波速的那个会比较多，好会来比较多次。对，我只想要再挖个钻石。你的声音怎么了？你鞋子没了、欸？他没、哦，我把它脱下来，因为它快爆了。解对决，怎么了？水晶洞，然后你把水晶。水晶的那个会长的地方全部挖开，你就财富自由了、欸。对啊，哦，你说它就一直掉是不是，可是我没有找到。啊、什么意思？没有你那么幸运。对。什么叫一直掉？不懂。你的水晶就挖不完啦、啊。因为它每一面都会长。一段时间再回去收，回去收一下。哦。一起收成。嗯，其实就是要记坐标。要先找到一个水晶洞。其实不用说，等一下一起收成你。你这一边挖完以后，另外一边长好了。啊，长这么快啊！长很快，长超快、啊、真的吗？我那时候其实等有等快15分钟以上哎、欸。哎、欸，我没有，我上一次、上上次吧，我在这里待了一个小时，我还没挖完全部的水晶。好扯、哦，好扯！一个小时挖不完。一个小时，因为你这边挖完，另外一边长得差不多了，然后你看哦，这个长好，然后另外一边长那么快，就可以挖了。我去看你在哪里，好扯、哦，这是我们家这边的吧？我们家下面的，这是我另外找的。哦，我记下坐标。我们家下面的那个在哪裡？我可以帮你速度挖快一点嘛，对不对？你收成啊！我记得我们家底下附近有一个，可是我们家附近有一个、啊，只是要去加工程，加工程它可以挖的，就是每个都是、嗯、每面都是开起来的样子。对啊。不记得在哪裡。哇，我要死翘翘了！我死翘翘了！你死了！你死了啊！我没有，我没效果了，可恶！啊！你的效果直接就是死掉就没了，那是药水效果啊。
哇，对，喝牛奶没有啊？我要除辣，请问那辣是什么？粘在腿毛上的。蜜蜡除毛，好痛！哎，可是是啊。哎，你这边的水晶矿比较多呢。对啊，我说我用一个就财富自由了。那难怪你可以付那么多那个修补。对，难怪你修补他是去那个中介层拿的。他是中介层拿，但是是用中介层。难怪他铁可以那么多。铁多到我烧不完啊。好扯哦。哇，好扯哦。就太夸张。这样用玉水也很开心欸。不是有几率有玉水吗？有 啊，我已经好成一些玉水啦、啊。哦，太猛了。你到时候就可以升上去了耶。那我现在再换个屁啊，去找水晶洞啊。对啊。找个水晶洞就有料，然后把它全部挖开，就财富自由。嗯，对，不要找半颗的哦。半颗的太亏了。啊，可以找到就不错了。对啊。哦，哈，什么？花花老师，我想要学如何上蜡跟除蜡。哦，可是你有蜂巢吗？那还要蜂巢哦。对对啊，还要满的蜂巢帮他建。这里啊、哦，好，那我去哈基家，右边中间箱子。右边中间箱子，这拿什么？蜂巢。对，然后。这边有那个铜方块，那只能用一次啊。用一次，对啊，消耗品，一个只能放一次。哦。点它。哦。然后斧头砍它。右键，右键，右键，右键。哦。OK， 完成。耶、yeah。我是不是要再去找一个蜂巢？我也是个上蜡大师了。没错，大师。身上还有蜂巢啦！哦哦，我想 你解了吗？我那成就我解了、啊，那可以给我买。嗯，过来啊！啊，收音机坐标有用，相信我。没有啦，有、欸。趁他不在的时候偷偷过去。碰，不是我撤了啦。啊，没事啊，差不多、啊、都在这。我问一下，现在蜜蜂白天是都会出来吗？工作啊，所以不能解那个什么待客风范吗？可以，他们也会有回去的时候，就是、还要再抓准那时候。是你要等他，嗯然后用那个火堆把它熏在里面，不让它出来，你就可以解了。哦，你说在同方会点右键？嗯，对。哎，那、啊、怎样？你怎么了？我把它放出来了、啊，我把蜂巢放出来了，嗯，挖，我帮你，我可以挖掉、啊，可是这样它跑，它是对啊，它就跑出来了。你附近赶快走，你赶快拿花，用花把它引走，手上拿花。啊，你有花，他们就会跟着你走了。那我是要怎么办？把它先引到那个里面吗？花泥，花泥，都可以啊，都可以啊，都可以啊。啊，一只。哎、欸，哟，我把它关进去了，我把它关进去了。睡了。只虫吗？从哪里来的？哎呦呀！啊，那只，这只是它宕机了。它有点笨，它有点笨。啊，有把它挤进去了。是。只虫要回去拿。哎呦，要把它那个火堆熄灭。那怎么熄灭、啊？用水瓶吗？铲子就可以了、啊。用铲子直接拍他一下就好了。对，不是打他哦，右键哦，右键就好。右键拍他。你不要什么左键啊，爸爸。没有啦，我用水桶啦。水桶危险呢。水桶你浇到蜜蜂就完蛋了哦。对啊。哦，他会死是不是？他会受伤。哦，他另外一个蜂巢已经用了耶。不是，那这个要怎么办？这就等。等一下，我里面有蜜蜂吗？你没有蜜蜂吗？没有，没有，没有就可以了，就没事啦，就没事啦，没差。你可以用那个石，你也可以把它放里面，他们就会在里面煮了。有一个已经可以挖了。对。可是下面要放那个萤火。哦，我还有多的。我还是不会解这个任务。教你啊，教你啊。啊，来来来来来。你是哪一个不会？
不是啊，我就那个上上蜡吗？那、啊、就是放出来，拿你那个啊，蜂巢蜂蜡巢了吗？蜂蜡点它右键呢、啊？你拿剪刀剪这个，剪这个已经有蜜的，可是要等下面有萤火。萤、哦、火我回家做，等我一下。萤火。嗯、等我一下下，我打个菜鸟。可是跟蜜蜂真的超不熟。哎、欸，这萤火拆哦，纸草。哎、欸，我们最近是拆，我们最近一起拆人家车、欸，哎，还可以吧？不是啊，我是拆人家车，不是拆人家蜂巢。我是拆家了，不是拆车。他那个拆好像又不那个丝绸拆才会，丝绸可以挖、哦。那我把它挖起来，因为、啊、因为你这样点火，它很危险。都太近了，他们没有，可能被烫到，他们会被烫到。对，要是看起来蛮危险的啦。哎、欸，我忘记怎么做萤火了。要有那个、哦、原木，可以这样就好。我、哦、要原木啊、哦。对，要有原木。原木我有。那就给你一个。可以这样放就好，这样就不用把火。我有一些，我有一些。我怎么样？刚我再带两，我做两个。感谢，哒哒哒哒哒。哦，好聪明哦！这样他们就不会跑下去。你放下去，哦、我帮你放、那個。好的，有放了。啊、哦，他们这样回不了家耶。嗯，可以啊。可是要先把它熄灭。不用啊，欸、不用啊，不用。我只是让他们不会生气啊！不是，那只是你剪他的时候，他们不会生气耶、欸。哦，所以这样左边的这个就可以剪了嘛？可以，可以，可以。哦，我是点右键吗？对对对，对啊，都是右键。记好，右键是使用。对，右键是使用，左键是破坏。哈哈哈哈哈！学到了，学到了。这好像什么奇怪的冷知识？有人跑出来了。中键是什么呢？吸取。然后你右键这一个。然后再拿斧头，斧头右键，右键，哎，毕业了，哦，嘘嘘，把它丢回去，发发小老师，你出师了，嗯，出师喽 ，You did it， we did it， 等下会考，等下会考，等下会考。我要去偷挖一下那个岩浆。岩浆用挖的？用挖的？为什么是用挖的？啊、用捞的。捞的吧。用偷的。用偷的。所以家里有岩浆，注意，发发等下就过去了。我已经赶往他家了。正在路上。赶快上车。在路上。叮叮。他说好的。在我家是不是可以偷偷放个陷阱之类的？可以啊。这样你会害到你自己，你要想一下。我也觉得你会害到你，那你家可能会有你不认识的陷阱哦。哎呦呀！陷阱中的陷阱，你以为别人踩到了吗？你还是会踩到。一打开门，嗯，怎么会有岩浆呢？有没有人有望远镜吗？我怎么了？你要放中介龙？我想要看一下尤伊来了。对，看看各种动物的、那個。看气球喽，我也还没解。看各种动物。这个外面有一个望远镜，哎，这个箱子我抓到一个望远镜。抓到一个，抓到望远镜，它是有转角到一个，是不是？我不知道谁做的、欸，他放在这边。有人要看大气球吗？不然我要跟他打棒球了。快点快点，那里有大气球。有。我要去看大气球了。對對對，我忘了我有没有解到了。气球在哪里？我怕它消失，我往前面走。哦，有，有了气球。看看，好，气球换你。气球换你。哎，有了，还有谁？我有了。好，谁没以牙还牙？我还没以牙还牙，我要以牙还牙。以牙还牙，我好像解掉了。那我要走了，我帮他看着我。我也还没。有你是气球还是摇和摇？摇和摇吧。嗯，在这边等啊。我在解，我在解，我在解。情节。太暗了，看不到。情节。情节好像是情九他解。
请求他。请。那可要我瞄他了。好。挖多久的？狙击手对决，没有中，多远？哦，嗯，我要被他炸死了，他激情接受，耶！狙击手对决，哇哦！哈基，哎呦，休息来了，这里就有了吗？哪里啊？哎、有什么？那里，有火球来的方向，太近了，没有。还是要那种已经像素的那种才有啊，没办法。哦，那边还有哎，看看可不可以。是往我这边射了，那个好。对，这样，嗯，然后还是没有哎。我先走好了。他是越来越远了，对，他跑了，要找灵魂侠。啊，没见识。我有电，哎，小，电了。他喷了就跑 ，OK， 喷了就跑。对啊，他喷了就跑哎、欸。来，给你。是看不到了，哎、欸，可以，勉强。你不要说我想，我为什么 Google 打重生毛？为什么变成重生毛利小五郎是怎样？有啊，上次毛利小五郎上次不是有讲过吗？哦。他终于脱离柯南的魔掌了吗？你要知道，他死过几轮。Yeah. 有人还要狙击手吗？这边还有一只枯弓。我也要去。够远。狙击手要怎么接？要射离五十格的枯弓，对面那个。对，那个对面很远的地方。哇，没有弓哎、欸。那个啊，对面个皮，你是不是视野不够远啊？快不够远吗？我看到有啊。我24格呢？对，这个方向。有吗？你有看到吗？你可以先往前面走一点点，看到他，然后你自己再后退一点。对，你开个图。哎、欸，他不见了。哎、欸，不可以啊。哇，我再去找好。哇，没事，我晚上再去找、啊。还是你没有夜视，所以看不太到。画的。我没有夜视，没有。就随便挖一个。为什么你会有夜视？挖矿啊。哦，我没有挖哎、欸。我刚在旁边挖一个黄金。刚刚还有一次，嗯，没事，我等一下晚上再去解。好哟。狙击手对决、哎，怎么了？哎，哎，踩到自己的陷阱了。有，没有？音乐传过来，直接啪打你一满脸。我没受伤，没事。哎、欸，前面有猪猪碉堡、欸，哎，你掠夺过人吗？妈，谁？后面，然后摇一摇，哎、欸，小雨，哦、嗯，我也还没，他岂不是 ING 吗？他好高、哦，没有，我指回来了，哦、他没有看我，我走一下，哎呦，他不看我哎，他跑去你那边，嗯，我离远一点，我不能射他就死。对吧、啊？是敌耶、啊啊！你死了，我死了，我跌下来了。怎么这么多灾多难？那我先摔死好了。好、啊，摔死好喽。这两个而已，摔死好了。啊，怎样？这怎么摔不死？哎呀，你死了。我已经死了。远到我看不到蜈蚣哎，哭啊！嗯，刚是女巫笑声，小雨啊，小雨的笑声，是我，是我在学银鱿鱼的叫声。哇，有这么多铁、啊！我看到他，哎、欸，小雨，我看到他，哇，他声音很低沉哎。对啊，哎、欸，快走位、欸！哎、欸，他卡住了，坚持，敲的，骷髅不见了，他丢完就走哎、欸，好过分啊！继续来去赚钱，哎呦，别休息啊！
好，不休息了。你死啊！休息啊！你死啊！休息啊！没事，我又回来了。啊！我现在晚上，各位休息啊，各位休息啊，邀请我。狙击手对决。你不要离我越来越近，距离不够了。站远一点。太近了。两只哎，看我一下。请说。没有，你是。咦，控制不下来。哦。对，还要解那个耶，还要引回那个祖师姐。你还要解哦，那地狱门很大，要先找超大，要先找到地形比较那个。你要往回、欸？对啊，有没有猪猪的箱子？对，我正在找。那里够远吗？好像不太够。有弓太烂，都要射三到四发才，然后他才会死。不够远，好哦。啊。哦哦。哦。嗯，这是谁挖过的？啊、不见了。挖，你看到挖过的什么？挖过的路啊，挖鱼骨。好好好，我看到一只怪物直接消失、欸，哎，直接消失，好狠哦！有你 TP 了吗？我在射他，然后他就……那我 TP 你，射到一半，射完消失。在中间这边，有了，解掉了。你死了，你好多灾多难呢、欸。转角一死，金钱江里面很过分呢、欸。哎呦，我没叫你爬楼梯啊，我忘了拿一把弓过来。啊，那个啦，中间那边有一个、啊，不是这里啦，那不是金砖而已吗？欸、有、欸，看到了，有一个箱子，有一个箱子。我觉得那边是他们的宝藏和箱子，还有其他地方吗？不知道哎、欸，可是他应该只要打开就好了吧？弹珠有了，弹珠哦，应该也可以来拿同一个吧？我要去摸，不行吗？摸摸借我摸，没有啊？哪里？没有哎、欸，哦，弹珠我们有过了。啊哎、欸，我想拿黑那个哭泣也要死，还没拿到。又有一个圆舞台。在那个旁边那个公共箱子，那个鸡笼旁边。鸡笼，鸡笼旁边哦。鸡笼，鸡笼旁边。鸡笼。那是宜兰还是台北还是新北？哎呀，脚下那么大，什么东西？哎，有人拿枪对着我们呢、欸。哎、欸。谁？到底谁啊？谁？对不起，我的稿子太快了。哦，直接挖掉了。好气！哇塞！在岩浆。都没解到哎、欸，没解到箱子的。没有，没解到。箱子只能一个人开而已。你要开那个吧？没有生成过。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我不知道。那我再帮你们找到。我去挖一点萤火石。耶、yeah, ，我也有了。哎，对，那还有三个金砖在我身上。没关系，没关系，那就是补偿费了，好不好？你就带回家吧。哦，抚恤金，抚恤金。我家金已经塞到满出来了。好像我家就不是一样。哎呀，我笑。啊，让我去死吧。啊，白天了，好吧，我们还有好几个晚上可以解的。有人有打到强绿吗？有吗？没有， no? 没有。我想打过了，我想复丝绸，不不不，那个绿，是，哦，金光闪闪。哦，有，我上次解掉了。
哦，用黄金清掉了，你可以再点一次看看啊。你是在哭哦？嗯，黑曜石哦。啊，哭死我！我要哭，我要快哭成黑曜石了，这样可以吗？我都没有解到哎、欸，哭是黑曜石。哦啊，那个家里面有拿一个就好了。哦，找那个。哪一个你要做什么？找箱子啊，给他们。还是你也没有？要说。哦，我们好像没有、欸，因为后面有蜘蛛。我后面是你耶、欸。是啊。哦、所以你这个意思是、哦哦，你不可以这样说自己。那我可以拿一只去。啊，弹珠是怎么解？要打开战利品箱子，没有人开过的，遗迹里没人开的箱子就可以解。哎、欸，对面，爸爸看到了呀！呀，呀图，哎、欸，这个荧光木板我就拿去用了。我看到那边，破坏姐，五把。底子啊，哦，我看到。走，这边安全，这边安全，跳就好。跳 ，OK， 妥妥的。有赞助，你有赞助了，是哦。我把剑拿走。啊，对面还有，你看到这个对面吗？还有谁？还有谁？我要。那我们两个继续找。对面的箱子，你走过去。你看到吗？对面。哦，我这把。啊，我先回家。啊，杰克没有来啊，我想说杰克。啊，不，因为我在做重生宝。哦。啊，我有做嘞。哭啊！你做了吗？做完了，我做完了。多一个。啊，这个要干嘛？不知道这怎么按啊？要拿纸蓝针吗？还是什么？要充的嘞。荧光石吗？要拿荧光石。要拿荧光石塞它。塞它。塞荧光石塞它。OK。是没错。有了，我塞了。是拿荧光石塞它没错吗？有了。没感觉？为什么？我没感觉，对啊，塞四个，塞一个塞四个，四个会把它塞满。哦，哎，我们一起解了耶！哎呦啊，这是可以一起解，在一起可以一起解啊？还是这个挖掉可以再用一次吗？你试试看。还是你们过来点它一下，看有没有用？看一下。还是你用哦，给你。嘿，我点一下。来了。没有。那这是射重生点啊，要他用完然后再那个。好，可以重来。水啦。靠近一点，你们靠近一点。他只一个人呐、啊，哦，动手刚是两个人同时跳，不知道还是就因为、欸、还是四个人一人放一个这样，我刚刚也有放啦，我刚刚也有放，啊，反正对啊，那应该是一人放一个，他不是站在旁边，最多四个人都可以，应该是一人放一个，三缺一啊，他没有荧光，我捡到一个，我要去挖荧光石，旁边有，这里有，哦，杰克这边有，你怎么那么多个、啊？借我一个，这死啦，哦。哦，有了，他怎么有？他怎么这么有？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不知道，他怪怪的。自己去挖四个比较快啊！他怪怪的。欠钱还钱。虽然钱是跟别人借的，但是还是要还钱。还钱，把钱还给我。请把钱还来。这里好像还有，看这边好像蛮多了。哪里有没看到？可怕要塞。我爹。哎！哇！哇！哇！好惨！好惨哦！我还要帮你写一个惨字。真的？烈焰感吗？嗯，要去打烈焰使者。不是啊，其实荧光石我家超多了。你回家拿就好了。回家拿好了。我先去地狱一趟。你已经在了，没有了。哎，好了。鬼眼救命！
说只算第四个补的人，那为什么刚刚杰克跟哈基同时会、啊？因为我跟发发同时，哦，对啊，为什么你那时候同时一起放，一起点到？哦，有可能，那有机会啦。因为刚刚你放周围狂按，你死了？嗯？没事。体验的动有人，有人家有那个吗？疙瘩吗？疙瘩，疙瘩，我家有啊，我家有。哎，喂，去偷一点。有了，飞檐九命。应该是放一箱子，准备一堆荧光石。有了啊！你应该放在箱子里面，不是每个人都有丝绸的。对，我也没有丝绸啊。我做个箱子就好啦。啊，好麻烦的、啊。我做你麻烦。他说：“哦，麻烦到你了。”啊，好麻烦你哦，麻烦到你、哦，他还没讲完啦，不好意思，抱歉抱歉，那我做，然后你说好麻烦哦，就麻烦哦，你要多懒，你要帮我听听看你在说什么，我就很懒啊，我就很麻烦哦，很麻烦，哎、欸，哎呦。我觉得那个邻居家都有，真的。七大罪悬疑代表我一定是懒惰的。惰我们这边谁不是？怠惰，怠惰。大家都是吧？好懒哦、喔，好懒，麻烦哦、喔。我要去地狱跑步了。要被撵了。嗯，对，文童。堡垒是怎么去啊？我有点忘了。那个堡垒？地狱堡垒吗？地狱堡垒。我也在找。就是走那个啊，是门出来直直走吗？直走那条路往左走啊。往左哈。直走，你看左边一点会有一条路，在树上的那个，一直走一直走就会到了。可是如果你们没想打的话，我有杆子啊。他是只要杆子就解了。你不是要那个吗？浴火共舞吗？对啊，那就对了啊！你要吗？你要练感觉。好啊。来啊，来我来来我这儿，来番薯薯这儿。个鬼的。来了、啊。上面。有啊。感谢。哦。我看一下。嗯，因为我也要顺着，我要顺便解那个，嗯，以牙还牙。很多恐怖的，恐怖的，在后面后面。嗯，令人恐惧的同盟。对，同盟、啊、这边上面。做哪里演感就好了。嗯，对啊。哦，是的啊，这个顺便借我拿一下。深藏不露。深藏不露是什么？远古远古遗骸。哎，那味道，借我摸几嘞。好啊，就我几嘞，蒙几嘞，蒙几嘞，摸一下，蒙几嘞，好水啦，哎、欸，我也要蒙几嘞，蒙几嘞，你要蒙？你家有你知道吗？我家有，我的生藏宝在你家拿的哎、欸，嗯，我来来来来来，我带你看一下，我带你看一下，啊，你刚刚。你刚刚那个战书里面的箱子有远古遗骸，哎、欸，奇怪，原本在这箱子里啊。啊？嗯嗯嗯嗯，还是你从来没挖过？我没有，我没有去挖过远古遗骸啊、欸。不是啊，不是啊，刚刚刚刚你把我挖进岩浆里面，那边里面有一个远古遗骸、啊、在箱子里啊。哦，我没有拿到那一个啊，我没有拿走、啊。哦，那个我拿，我有拿。啊，我家怎么会有？哎、欸，我记得我深藏不露从你那边拿的、欸，哎。有神秘人是送礼物给你，然后你不知道这样。你看刚刚跳成就出来，我没有，我没有啊。啊？那现在谁身上有？借摸一下。我这里啊，这上面啊，上面啊，上面啊。到底要惊讶多久呢？现在到底要惊讶几次？不是，因为我真的不知道。哎、欸。
你箱子里有，然后结果你没有解这个成就，哎、欸，我没有解过这个成就、啊，我也有深藏不露、欸，哎，因为那时候允月给你的啊，有没有？哎呦，对啊，好像有，你还记得吗？啊，好像有啊，杰克杰克，四块棺材钱我挖到了，然后大家分拿，还记得？哎、欸，领导贼，有没有？有印象了，领导贼，对吧？深藏不露，有有有。奇怪啊，真的是深藏不露哎、欸，真的是深藏不露了，真的。哎、欸，他竟然说你色欲哎、欸，啊，色欲，你说七大罪、那個，七大罪是不是？对啊，我啊，可是我们这边要分七大罪，会有人一定会重复哎、欸，一定会啊，哎、欸，复合嘛，就是我们像宝可梦的属性有没有？复合七大罪，我们是什么属性呢？主属性是什么？副属性那个吗？对，因为他这样排列组合比较多啊。对啊，对啊。那我应该就是带多跟愤怒了吧？没有啊，哈基应该是暴食吧？暴食跟色欲碰到鲑鱼的时候，暴食、啊、哇，酒池肉林哎，就是暴食。酒池肉林，哇，不太好，别乱用啊！哎，这是什么鱼？好绿哦。你要找什么？翡翠山。扭曲菇。哦，你要解那个，我正在解。解什么？对啊，那什么东西？那个七那个。七次竹鼠。哦。七秃头男。秃头男。那我去做个钓竿。嗯。哎，我们家鱿鱼声音。嗯。鱿鱼。哇，好 man 的鱿鱼。哎，今满月。哦，你说会有黑猫是不是？找、欸、黑猫喽、啊。看有没有。可是这边没有生过猫哎、欸，还没有。阿吉家这边的人还没。阿伯，那是工作站不够啊，然后就没有。要再多给一点。夜行舟。哦，要来行舟一下吗？你安全吗？啊啊、我安全啊！你安全吗？你安全就好。那我来啦！我不然自己烫到了。有人不安全？自己拿一下钓竿啊！我听到旁边在烧哎。是我啦，是我在烧。哇 ，Q 我会修掉啦。然后有一只有马鞍的，这一只近的近的。哎、欸，你给他看一下，让他看一下，看你大大的，你按一下右键、欸。没有啊。嗯，没有没有。该不会被骑过就不行了吧？哦，不会吧？没有吧？可是反应还是钓竿要新的。哎、欸，那可能哦。我猜钓竿可能要新的。那小玉。哦、啊，等一下这个要怎么合啊？那我先拿一个钓竿，再放一个扭曲菇，哎、欸，放在右下角。那我回家了。就是钓竿的右下角。再来。嗨，就我们在这里。来了，你试试看。没有哎、欸，没有哎、欸，真的哎、欸，被骑过就不行哎、欸。哇，还是要新的马鞍吗？那可以把它搭了之后取回来。是，那我把它引上来再那个。对啊，还是我们把这只带回主世界？你再想一下，它不是会死掉吗？我们直接开个门就好了、啊，直接那边开个门就好、啊。它会一直在那边，它会很冷。你看，你看，爸爸，你看那只，啊，疯狂抖动。你看那两只，瀑布，瀑布，岩浆柱，岩浆柱。哦哦，它在往上滑、欸，哎，这样子不会烧到自己吗？它，你觉得它这样有烧到自己？啊、你们我把它带上来了。你们刚刚骑上去的有没有拿钓竿按左键或右键？我按右键啊。我按右键才解掉。那你们刚刚骑有按右键呢？对啊，应该是要，我记得那个时候好像是要再按键。钓竿右键。他现在吃太饱不吃是不是。还是有 CD。哦，搞不好，搞不好。把它关起来。要怎么把它引诱过来？我还有一个鞍。拿那个钓竿给他看。啊，你过去引那个小雨出去引、欸，不然我过去，引过来。我去引他，我去。去找他的伙伴，他在岩浆里好好可爱啊、喔！他秃头哎、欸，还是很可爱，还是很可爱、啊。哎、欸，他跟得过来嘞，嘿嘿嘿。对啊，我们不是在有一次欢乐赛，就是骑带一大群的吗？骑、啊、这个在这上面，骑这个在打，有跟上吗？好慢。
每一只有有有一只有一只比较乖，有一只比较乖，剩下都好可爱哦。你们是不是神火村的那四个人？哎，有了耶！他有一个吃东西的 CD 要要跟、哦，嗯，要跟你结安，回去安安在你身上。啊，哎、我们杰克、哦、好，我飞回去。感谢。想上去，放了。哦，有了，好，那我，不要下去了。哦、你要去拿有了有了黑曜石，黑曜石，对吧、啊？在这边，你冲太快了，你冲太快了，他没有跟回来。嗯，哦，哎、欸，快快快快，你要走一、哎、走一走，然后要回头。阿弟解了吗？有了，转身走很慢，可以行舟一下，乖乖，行一下。他有跟吗？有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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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嗯，还有 S 型走法。对啊，我其实我这边还很多，上次打劫回说。有拿到一堆，欸、地上哈基，嗯，拿到了，有了，他卡在那里啊，你要喂他吃，等他吃一下，等他吃一下，哎、欸，他跟彻底出去了，我坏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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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妈，好了，下一个，啊、这吊杆是谁的？地面准备还跟下一根撞了，都可以，都可以，都可以啊，这里，来，耶。我有两把钓竿，你可以双持。嗯，会一次六两只。可是这个还没有安，要走旁边那一只有安。那边有黑曜石吗？没有特别、有哭泣的黑曜石。我要一般的，要一般的。有了有了有了，耶！有了。那我要骑，还是我把它带回家？很远。直接开个门比较快了，直接开个门会比较快，这样就可以再解一个那个。阿基叫有岩浆啊，你想一下。哎呦。还是要那些礁石去挖。我家也有岩浆，岩浆池。你家怎么有？你家为什么岩浆池？我把水变岩浆了。啊！你要小心点，你就会烧起来。应该有关掉那个吧？哦，防火有关掉。哦、我旁边有用石头哎、欸，而且它跟那个熔岩共存。太恐怖了吧！好火热、啊，啊，等下会被烧起来。叫什么苏肥吗？烤龙人，苏肥，那是烤龙哦。苏肥六角龙，听起来好好吃哦。我还在地面上走的好慢哦。对啊。哎呦哎呦哎呦！对耶。嗯，是不是可以为他们生小孩啊？他们不行吧？还是不行，他们吃这个吗？不记得，忘记了，喂喂看，拿菇搞不好可以啊。对啊，啊有一个怎么在那边乱爬、啊？可以啊，他可以冒爱心啊。那蹲下，好棒哦！哦，那我先收起来，不要看哦，你们看鼻子。他好抖。哦，有了，有了耶！而且他小只的会，小只好像会待在他们头上，会在头上。对，真的假的？我看。对，快喂快喂，给我喂！快喂快喂，虽然他们都很冷，你在抖，他们会死人死吗？人死吗？不会人死，只是不会吧？他就是一直抖而已，一直丢丢丢。给他们点温暖好了。啊！你直接把他淹没。他没差，反正他不会这样。哦，他很开心。对，我想说这样子，啊、去啦！啊，你是不是出不来？啊、出不来，啊、去啦！下去。爸爸，你说哪里有岩浆啊？岩浆？你说我家吗？哎呀，哎呀，哎呀！哦，我家外面啊，还是你是要他自己家无限岩浆？哦，我无限岩浆我用完了。哦，等我一下哦。啊、去啦！我家要上二楼，这么多哈扣。还要跑酷哎、欸，不愧是跑酷训练班的。对，不用大成功，应该不用到修补二吧？就是那个大成功。这里这里有了，我已经滴出来了。你好狠哦、喔！超狠的。你家地下室怎么去啊？哎、欸，这里这里，艺术品区、啊，还有这里给你后面两桶。后面还有两桶、哦，直接帮你倒出来吗？啊，可以可以可以。
啊，那我再去地狱捞给你好了。你陪我们捞啊！破人家地板哦！哎、欸，走错边了。地板，你是打掉他的楼梯吗？没有，我是就他家那个什么白色的石头是什么？我不知道什么石头。这里，对耶，中介有黑曜石柱哎，对啊，对啊，对耶，怎么了吗？还要挖黑曜石啊？黑曜石啊！我只知道黑曜石啊。先回去一下，没事。我开错，干嘛笑？没有，因为我跟你一起开错那个门。没有，你在嘲笑我。没有，我只是笑我们来做一样的事情而已。我们刚刚对，我们刚刚对着一个窗，当作它是门在开。哦、放放大家神奇的门。想不到吧？想不到吧？真的是想不到。就是要骗你们的门，因为我刚才也被骗了。你为什么要骗自己啊？你家哎、欸？你为什么要骗自己？我也不知道。因为哎、欸，奇怪是这个吗？然后打开，靠，又是窗户。天哪、啊！看，这就是门不够明显了。诶、欸，啊，怎么这两只只有一个有安？一个安在那边，哪边？那边，他不知道怎么游过去了，他放飞自我跑过去了。去你要叠过去，嗯，嗯，好，我有方块。啊，就这样久了？那突然在中间走，对啊，我想说奇怪，有一个跑去哪里了？我看一下，诶、欸，啊，里面不是放两只啊？怎么只有一个安是怎样？有人是安全的吗？在地狱的？等一下哈，有一点小危险，等一下。小小。你看那边有两只叠在一起的，超可爱的。对啊。等一下、喔，下面不够高，不够深。对。给我恶心六的药水、欸，这是怎样？恶心。哎、好晕哦、喔！恶心哦、喔！好晕，好晕。超恶心。哎呦，啊、哦，没事。哦。撞到头了。我想说你不要恶心到了。杰克来，谢谢。好。这可以直接盖在旁边。海豚去哪了？我开在哪？然后引上来就好了。就，对啊，你盖上来就好了。那我就，哦，好像。哇，你看。嗯。等我一下。等。你看我的蓝教，哈，哈，石头脚，什么？哈，哇，哇，我好想看哦，你的蓝教很漂亮哎，我好想看哦，好漂亮，对，长得很美呢，哇，哎、欸，你那、啊、怎么过去啊？骑过去吗？我看真的是有被吓到，想你在讲什么？你应该回去吧。好险，我有看一下哦。好好，我知道你说什么。我开车。等、欸，上来、还是我们要人要先过去，因为新的那边还没读取。哦，来，其实这也没多远了、啊。没有，是因为主世界这边门没开啊。好了，啊、我过来了。主世界门还没开。摩呢？开哪？摩呢？开在一个矿洞里。他们怎么回不去？是我先过去一下。你骑一只，哎、欸、呀，小雨救一个钓竿，救一个钓竿。等一下。过去了。钓竿吗？我好像也只有一把钓竿。借一下，借一下。我只有一把而已。还是谁？刚刚有人带走了，不知道是谁。月的两把后来都有给吗？啊，我的钓什么东西两把？那个什么咕咕钓扭曲咕咕钓竿在我这啊，刚刚我不知道丢给谁、啊。一只过来了、欸，一只小的过来。
小他们好像要固定钓竿，那感觉要让他们自己过去。好啦，我现在可以传小雨吗？都来了啊，白痴哦、喔！过去了，过去了，过去了，没事了，没事了，过去了。他们危机解除了，那这要怎么办？要让他们在水上走。怎么了？你要钓竿吗？水上走。对啊。那放个几个水桶啊？我这里有。那你们刚好有。你们是要解什么啊？哎，前面就有水。他的后面有一个是温暖如家，那个不是是要在主世界走五十个吗？哎、欸，他碰水会死，他碰水会 死，我想起来了，他是放岩在主世界放岩浆，让他往前走五十个啊。哦，是放岩浆哦。对啊，对啊，对啊，对啊。抱歉，我想要放水，他会。到底谁说水？他会死，抱歉啊。放水他会死，那我去捞岩浆，我去捞岩浆，等一下。啊，我看到他是写在主世界的熔岩湖上，我看成在主世界的湖上。少哎、欸，少很多啊，差很多哎、欸。我想说，你要让他死掉前走五十格也是蛮累的，好狠哦！太逗，误会啦，抱歉。他是要死的吗？还是你只要上面是那个，然后让他一直往直直走就好了。哎，你这边对呀、啊，然后一直直走，安排好。没事，我先吸引着他们，你们慢慢来。这样的吗？再来啊！他刚刚听到你的发言，他们内心都觉得很恐恐对，不要啦！有一只刚已经跟我走去水里面了，他已经下水了，他已经下水了，他已经透给你看了，他都要吓死！他走到水边已经抖给你看了，说：“真的下去吗？真的下去吗？”他确定他在上面已经抖成这样了。小雨来试试看。哦，杰克，你说实的，是不是只说每一格都要是实心的？对对对对对，实心的，好像是要啦。我那时候解释都是实心的，就这样走走看吧。啪啪啪啪！哎呦，外逃外逃！我帮你帮你挖。外逃外逃！没事啊，我们要测试一下、啊，对不对？用你的头测试。啊。有点 K 哈。对啊。嗯。不要杀掉自己。那一段会很慢。不是不是啊，是中间岩浆不是整格的地方会走的哦。嗯，嗨，芳芳。哦，你这个是什么？我觉得这样哪个？你在做什么？我觉得这样两个来回蹭好了。我赶快把这个弄完，我就这一面吐过去就没了。哦。你烧他们，烧他们！我是你，我就烧他们了。好坏、啊。感觉没有，不能到方块上，不能走到方块上，那就都是要岩浆上。那个时候解的时候，全部都是岩浆。他说卡住就不算，所以感觉要，死那你不如把它倒成四格小小格，然后就让它一直回圈哦，一直转也是可以啊。哎，对，一直转这个我没试过，那我放了。对啊，因为我那时候解的时候我是拉一条，等，你下去下去，我先上来，没有，我先。小雨那个时候伺服器没解这个吗？没有啊，我一大堆都没解。我要回家一趟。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不要弄死。已经印象模糊，虽然才几个月前而已。但好像才三个月吧。嗯。只有上个月而已吗？不止吧。上个月了，上吧。上个月，一月的事情。哇，时间过好快。嗯。我已经晃超过五十个了嘞。对啊。看来他还是要你们直直地走。然后圈圈可能不算吧，算直线距离吧。嗯，直线距离，他可能是测那个吧 ，X 或是 Z 轴的那个变化。好了，小雨试试看。啊。没有，因为我们走的那个有，就是怎么讲，这它是有停住的啊。试看看，万难如此。好，哎、欸，反正你看这只，怎样？你看中间这只？对啊，他很忙哎、欸。他一转圈是不是？对对对对，他是看着我，他看着小雨，看着我，看着小雨。好像没有用哎、欸，您超过了，好像没有超过
就去装岩浆喽。那去找弟弟的岩浆壶啊。对啊，因为你就算你要找五十桶呢。我身上已经做了十二个铁桶了。那我交给你捞了，好吗？还是你就是那个就是一个超短的地毯，然后要走红毯的那种，你们要帮忙把后面往前铺这样。好累、哦，不要麻烦。不是啊，你这样下一个，那你前面都要做一样的事情，要做到什么时候？我看到叙讲，我看讲错话了。我看叙述他是写在主世界的岩熔岩上骑乘赤足兽单向移动五十个。哇，对啊，单向，所以是指的直直挖五十个，就是要一直线啊，你要一直。还是我去弟弟，我去那个，我去挖岩浆给你们，然后你们就带一条路走。啊、要不要现在这高度到十四？往下面一点点啊，挖到。然后挖到岩浆层是不是？对啊，直接挖到岩浆层，顺便。我已经到了十六桶了。假如它不是十的岩浆的话，它可以再省两三桶，应该省蛮多。省很多哎、欸，省很多啦。应该是岩浆不是也可以 省到剩下三分之一吧？嗯。所以你们要用还是你们要再试试看？测试看看那个啊，没有石的岩浆桶，我就可以试试看，走上去吗？反正没有挖一个，可以啊，走上去，它是红彤彤的，哦，只要让它是红的，不要停住啊，哦，那小雨这条应该可以了，那我是要再往下挖一个，哦、没有，我说到岩浆，这条岩浆的话、啊，我不知道我挖了几个，反正我就一直往前挖，流动岩浆。最大身长是几个啊？三，源头到流动是三个。主世界，你先放放看啊，不对。哦，对啊。没了啦，没了啦。哦，你说发，我发直接踩进去。嗯。还是要直接挖一条隧道，然后就对啊。我们就是要这样子啦。我在挖了。好。差不多。挖差不多。那感觉可以挖，就是直接到那个实心的、欸。等一下，等一下，杰克，你直接挖右边那个就好了。哦，这样也可以。右边，哦，也是可以。啊，几个高啊？加主兽的高度。三。哇，你们要直接。三个是不是？啊，我先。要把它捞起来好了。嗯。换一下。哎、欸，挖到一个水池窟啊！这是窟啊。大水池，有没有石头可以堵一下的？有，我做岩浆桶，可以倒岩浆在上面啊，它会变成堵哪里？哦，堵在黑曜石，没有啊，变石头，变石头啊，会变一般石头。哦，哎、欸，为什么要把它拆掉？啊、这边是人走的啊，不然等一下怎么倒岩浆？哦，对啊，相信好像很合理耶。哦，你为什么还补？我们要走这条、哦，右边这条是赤足兽走的，对啊，左边是我们，左边是我们工作人员走的。OK， 这你要隔几格放啊？还是哎、欸，这不用那个哦。就四个，不是四个啊，是他说那个岩浆跟岩浆中间，八格，隔三格要省的话，六格，是其实不用省，因为我身上铁桶很多。阿旺这样子来回捞应该。很快吧，四趟应该就已经超过了。哇，那你这个任务解完之后，你那个水桶就可以拿去，看要放哪就放哪。热带鱼啊，热带鱼啊，对啊，可以去装那个了，没错。然后看起来没有。滴滴。用死的、哦，这么死，我十几个铁桶啊！我再去拉，想说可以省一些的，没有啊，阿旺都做那个了，你现在要省他，所以他直接哭给你看。我跟你说，我都做十六个铁了，我都已经弄好了。我其实还好啦，摸鱼哦，我哭力怕。啊！这盖夫 ，Masaga 水晶洞啊！哦，旁边，这里，
我这里，我这里。哦，在这里。好耶，好耶。哇，这么脏，可爱。我就想说，他怎么凸一颗起来？好耶，好耶。凶屁哦！可能都是半个的哎，可惜。啊，刚刚那条路在哪里？上面、你们看到岩浆了？这里，这里，这里。Hello。哦，小雨挖我没有，我没有幸运稿、不是要先把它挖开、丝绸啊？哦，你说，你说反正会在附近做事吗？对啊。噔噔噔，挖牛水。是有长水晶的，是。它上面有个叉叉、裂痕啊，有叉叉的，是不是？对对对，啊，有叉叉就留着。所以有时候周围全挖掉，焦虑太好用点。对，我也是。轻轻点。有墨鱼哎，有那个水那个什么荧光墨鱼。荧光墨鱼。水晶的生长跟光线有关吗？嗯，会有关啊、喔。我不确定啊。如果有的话，也太酷了吧。没有吃阳光光合作用啊？对啊，水晶有光合作用，它会不会是比较暗的时候会长比较快之类的？有影响吗？不知道，跟水晶不熟。我猜应该没有啦。跟水晶不熟，对，可能要倒旁边倒水，加点温度，设定要光照这样子。哦，要给它新光合作用。好，我知道了，我去找水。啊没有没有就怪作者，那是认真的吗？水晶超麻烦的啦，旁边都是水。不是，怎么叫水晶呢？水晶豆、太水了吧？水哦，水哦，遇水则发。我觉得有一些水晶好像都没有在长，为什么？还有紧急啊？就发现你已经进步了，挖太快了。确定？因为我插了火把之后，感觉它变长得慢了。那不然你就打掉。那打掉。把它打掉看看。你算一下几个喽？还是你到几桶了？我没有数哎。哦，看一下。好，你先看一下你那边。立座标多少？第三个六五一零二六百六五一啊，我们这边六百哦，差四十九，差一个，我这边602哦，已经不用了吗？那其实加流动岩浆应该就够了，试试看吧。可以啊，来吧。哎、欸，只是那个、我挖一下上面，高度不够，可以把它填满。就是了。来，第一位参赛者。One challenger coming. 哼哼。First challenger 没有那个。好，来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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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哈哈哈哈哈！出事了！叫声！challenger 快死！challenger 快死！哼哼，发什么事？好啊，水准不够高。challenger 头要撞爆了。好好。啊，要贴右边哦！啊，哎、欸、小心哦，要上去喽、哦。哦，月月，嗨，他们好像说是生长是水晶，错了、哦，有了耶，有了。那这边看谁要走回去，骑回去。我走回来。你可能有酒驾、哦。你刚刚有，你刚刚好像有酒驾。因为我刚刚看你刚刚没有走那个，是走到一半走上去了，那不行的啊！可是我看到红红的你，可是我看到你飞起来的、欸。对啊。啊！可是他很开心、欸、飞起来的、欸。对啊，你刚刚是飞起来的耶，但他没有成功。来、啊，换谁？换谁？我不急死了。小心！等一下，先给你、我先，哎、欸，月月先给你。嗨、你好。啊！我先去死一下。怎么那么危险？为什么那么危险？我先去死一下。啊！嗯，怎么了？要死了！要死了！啊！你怎么就死了？他被墙壁夹到，他被顶死了。为什么？我觉得旁边要
堵起来啊，会一直走上去。对，哦哦哦，那个那个工作人员的地方。那我就堵喽。对对对，堵起来，堵起来。反正我你走上去了。想说你们没石头，我要回去拿。没事没事，这边很多石头，可以就地取材。哦，吧。有了。哎呦。对，不，你看，还来。会卡头，等一下，中间有一只卡在中间，给你哦。好，一只卡在。工作人员把它带走。所以我要从那对，在那边过去，来请走。去一点啊。对对对对对。预备，开始。哎，吃哦。这个画面真的蛮逗趣的，走过去的时候旁边还会有人在那边堵，难得走路施工哦，难得走路晃动会那么好玩。真的、啊、还有谁？还有谁？还有谁？哇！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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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这边有人。我延续。你去哪里？去哪里？下去下去下去。去哪里？去哪里？去哪里？不要离开赛道！不要离开赛道！不好意思。出轨了！出轨了！有两台车在这边，有两只，有两只。两台车，谁要解？谁要解？好，来来。你们先别坐吧，再加油！有了有了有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好，我们可以啊。还有一台车，还有一台车，谁要？好，我们还在吃。我们还在吃。要拿钓竿，要拿钓竿，要拿钓竿。我钓竿，但是我没有车。后面有了有了。哇，我们好卡哦！你有钥匙，但是你没有车。就我有钥匙。上来，走岩浆上，走岩浆上，你怎么一直跑上去？我有点控制不了。好，那再帮你再垫一下，再帮你垫一下。好了，垫一下，直接七秒而已。有了，这个出发站这里垫高一点。有了。直接七。冲！这是停车区，这是停车区，这里挖大一点。好，先去哦，先去。是坐驾照没过？不要骑回来哦。直接七啊！还是我多带一只，等下驾照考不过。你是多带一只，你多带一只哎。对啊，你推一只回来啊。哎，你双层，你。我哇，他这真的是双头啦，对不对？双头太神啦！好可怕！你要驾照吗？给你。有了，有了，有了。还有一个人没解吧？太神了！七个人，不好意思，很多人，很多人，好好笑哦！太危险了。啊，好的，好的。有了，有了，有了。那这一系列是不是就放在这边，不用理他们了？嗯，就放在这啦。他们到时是不见。不会不见吗？我不会，有安的不会啦，另外两只应该。另外两个没安的，好不好？我去拿安，我去拿安，等一下。你要把他们每个都你要套上就对了。对啊，帮我弄死，帮我弄死。你不早讲，不早讲，好狠哦，加巴，你们说好凶，好加巴的，好狠哦。那加巴也是攻击一加巴而已啊。一加巴很多人的，人家威力是两倍的。等下说，那应该要上30%去加巴啊，有没有？加24点。长好慢。引流一些水进来，看会不会比较快一点。快死吗？水啊，水，他们会死的，他们会死啊。啊，不是，我说水晶啊。哦哦哦，我以为你是。是怎么那么凶啊，阿发？想说你要用水灌那些，好狠啊，阿发！没有拿水晶，他们都已经秃头了。那飞车是加油，不是加水。会爆哦！哎，爆！另外两只嘞？不知道，看到了。那两只也在旁边。还有一只嘞？看到了。好了，我们这四只就是在这了。他们四只就在那边生活了。棒。然后刚刚水晶洞我有记坐标，这边也可以时常可以来一下。好的。嗯，好的。不行啊，发发家的墙壁会骗人啊。你也被门骗了，对。对啊，不是都开白色那扇门。没错，就是那一个。所以不是我们的问题吗？对嘛？你们要习惯它，你自己都没习惯，你自己呢？就是会有时候会忘记嘛，有时候会忘记。那个是防盗门的，没错啦，防自己的对不对？对，要骗过别人，要先骗过自己啊。可是你说防盗门，他那个走错就是换一扇门走出去了呀，那个只防只是多花了3秒钟而已呢。而且防小人，
他只是你那个门打开，你还可以用那个窗户再进去，再出去，超没用。还有什么能解啊？酿造焦灼你解了？我家有那个焦灼要够多，焦灼还够，焦灼不是碰到就可以了吗？对啊。焦灼要大概粘两格粘下来，就是对它不能只有一格那个。对啊，哎、欸，它很坏、欸，它吃我两条鱼还不生，生了，它是认主人、哦。没有，因为刚刚一只鱼被咬死之后出海去抱，哎、欸，你不用捞起来，不用捞起来，他们自己掉下去。没有，我要捞那个小只的，哦、就不要你等它自己掉下去，你等它自己掉下去就好了。对，对，这个设计就是会自己掉下去的。我是不是应该要把它围起来？围啥？下面的把它围起来。也不用啊，你就再补个半砖或什么的啊。他们掉下去之后就爬不上来了。好，我去拿半砖。嗯，你今天可以就是把一个白色门拆掉，放在那个交换有没有？今天看你想走哪边出去，这样的心情有没有？每天出门都不一样。换换心情，每天换门都一样，让你们永远都找不到真正的门在哪。哎呦，我们就拿斧头了，拆家喽！啊，现在只有一个蜂蜜块，对啊，不够，要多这几个。诶、欸，去哪里？这边。啊，到底是？上面还有一个哎、欸，那是谁放的蜂巢啊？哇，我拆回来的。这样子感觉捞上面那个虾，他们应该生气。那个不行哦，会生气。会生气，对、啊。那个是会生气的。那东西只能用发射器来用。对，那只能用发射器喷它。没有，要不然就是你先把下面这个拆起来就好了。哦，好像也是。对。一个都不浪费，一小，嗯，看还有什么啊？我要去地狱找气球。哦、你刚才没看气球？牙换牙换牙还没打。哦哦哦，要去牙换牙一下。还没看到气球？有看到看到。小翅，会小。我们有谁御水庄有什么位置的吗？所以要弄整套出来吗？对啊，我没有，我一个都没有，嗯、没有，只有剑而已。好，两颗，拜拜，御水庄。哦，我们一起穿，只有两颗锭，没有，我是有两个锭的片，御水片有八个，可以弄两件装出来。你们要弄封魔台的吗？封魔台哦，烽火台啦，烽火台，要烽火台是什么？哇，好恐怖哦！被灌进去是不是？哎、欸，对，我有地狱之心，可以吗？可以用啦，我们不是超多铁钻了吗？啊、可以、嗯。好，那我来做。适合的地方给它点亮。嗯，好的，我去挖一些。你要什么？玻璃，地狱，我玻璃，地狱，挖的地狱，挖的地狱，到底是什么？黑曜石吧？啊，对对对，黑曜石我家有啊，我家有。哦，真的吗？那我去找你。我家有十二个。挖些地狱，先从地板挖两排地狱。有挂在家里，效率好差。哦，所以你刚刚看箱子就只有九个。对啊。哦，那真的是蛮少的。不好意思，我给你们拿地狱。那我们是不是有人可以在那边开始站着？感谢，好，我拿三个走。你说火药、哦？对啊，火药要找一下它的距离。嗯、我就站在这边，站到结束。有了，要放哪里？给你们放。那我要去铁巨人塔头铁。你们在哪里？我要去。在家，我很想我要多一点
火药。我很想盖那个把铁喷到一表表表层的东西。那我不知道什么，就发发射器呀、啊，跟那个灵魂沙就好了。哎、欸，刚好快十点嘞、欸。对啊。Yep, 好快。给你。啊，沉思。有没有合成台啊？有铁砖吗？有工作台。我要合、哦。对，我要合一下。沉思要遇到三叉戟是不是很难啊？不容易。这边28个，而且就算有了，你要刚好打到他下来也不容易的。对啊，28个，先做简单的 ，OK 啊，先做简单就好了。集合，有啦，集合啦，集合啦，我们的敌人旁边 ，TP， 问就是 TP， 问就是来了，好了没到吗？我不知道干嘛，反正我来了。解成就，看你要不要。你在干什么？我们抽掉气血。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为什么一直有这个、啊？有一直偷放了。好，我不放了，不放了，不放了。嗯，好，都到了、哦。哎、欸，要使用，要使用了，有了，哦，有了，为家庭带来光明。光明，放个回血的好了、欸、啊，回血要五阶。算了，没救了。没事，有啦，下面可以，下面还很多啦。我家也有一些些，我家也有十几个。装饰这个吗？哦，可以，碎啦！不要钱，救贼是我的，还我！我操我操，又是钱，不行！钱哦，就是43宝石类的啊，没有都可以啊。铁是最容易的吧？铁只用铁就好了。你要玉髓也可以啦。啊哇！啊、哦，玉髓感觉很难呢、欸。不要啦，不要，不要啦，这些这些都可以换同等的东西啦，不划。对，它全部都是一样价格而已。对啦，那铜砖可以吗？铜不行，铜不行啊。换就很烂。块可不可以？矿物方块不行啊，我有很多，我很多铁方块跟金方金的矿物方块。不行啊，铜我都都是就是只能做毕业生而已，他们做没办法做别的东西。对，望远镜毕业生没了。不一用，这里这样子会不会刚好卡到？没办法把它挖走啊！要不要搬上来上面这边、啊？这里是比较刚好。Wani Warring Warring 哪边？哪里？对啊，这一块啊。哦，你说宽度哦？对啊，宽度还是多宽啦、啊？几个啊？九。最下面是九个吧？哎、欸，三五七九对。对啊，一、四、五、六、七、八、九，对啊，刚好可以。三、四、七、八、九，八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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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歪了，你长方形了，八，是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少一个。哦，你是不是你刚刚你还没放的时候先算的哦，不好意思，我刚刚算对啊。哎呦，不好意思，我在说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那我要算了，算就可以打人。我要算，对，先一个十字，取中心点，会比较好叠。我的铁砖还没烧，而且铁超难挖的、欸，铁砖超难挖的、欸，有够硬的。硬啊、每次盖完烽火台要挖掉就好久。我是还有43个金砖啊、欸！哦，你可以藏在里面，那你可以把它藏在里面。对，提供27个铁砖了，我阿总，我的铁锯，现在铁锯下面还有啊，对啊，我还没烧哎、欸，我跑去偷铁锯人他的，反正大家可以拿的，哎、欸，看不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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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可以吗？他其实在这没事，哈哈哈哈哈，他一定是矿物全部。全部都混在一起。他说过啊，他看不到就没差、啊。那个吗？他没看到，他没看到。对，那个合成台。我没看到，我没看到，我没看到。没有人有合成台，那我要去旁边砍树。哦，合成台，哎、欸，我刚才。你交易区有了。这边啊，这边，这边 ，Hello，Hello，Hello， 这边。来，烽火台对面，烽火台对面。哦。
他很害羞。我这是两，我不知道。好像是我放的。哪一个？差八个金，八个金，差八金。也可以别的啦。我家里看一下。我可以放这个吗？我可以放这个吗？这什么？那个不是圆空流方块，白痴。我家里有，家里有，家里有。你们是八个方块还是八个钻砖也可以啊？哦，我有啦。没有，有八个钻砖哦！哇，太难了，有点钻砖哦。不是这个啦，这个有了，哦耶，有了，有了，盖出最大的。哇，我们太旁边了。那个拆掉，重来，拆掉，重来，拆掉，重来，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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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来了，我来了。回家，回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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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在那边。有要皮了吗？都到了，都到了。来了。哎。有了，哎，是的，是的。等一下，睡觉全部的 buff 都有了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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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两个。对，对，你也可以单独一个啦，单独一个就很多 buff 的，享受不到回复。嗯，你好几个烽火台，嗯，大概四个就够了。嗯，没错。还有什么？嗯，谁有？我有啊，我有啊，我有。你们有什么？速度与回复。加速回复可以吗？哎，谁违禁品？我不知道，突然身上有的，好危险哦！所以你们要速度二还是要回复啊？回复吧。我刚是回复一，速度一啦。可是我觉得速度不用哎，反正都有草禁的。对啊，对啊，还是你要挖掘加速加那个，反正这伐木区挖掘加速好像不错。好啊，就这样。这个范围到哪里啊？这叫有了，有回复了。128个，开播了，开播了，耶、yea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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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有哎，又回血了，回血了，好棒哦！哭了，太开心了。取暖区，对，舒适小圈圈，还是我们今天舒适小圈圈呢？以后在这边关台了吗？不是吧？也不错啊，在这边关台，在这边关台员会疯掉。你要看一下这个，不会的，什么？他歪了一个，完蛋了，歪了。哎，真的哎，还好啦，挪一格而已。之后要不要换位置啊？其实受益的人很少哎。爸爸，受益的人就哈基，对啊，而已吧。是搬回去那个啊，讲台前面啊，可以埋在讲台下面啊，讲台下面，讲台侧边的那个空地啊，对啊。啊，不然就操场刮掉。可是你让正中间从操场正中间，哎、欸，可是操场好像没有正中间。操场没有正中间，操场讲台没有正中间，讲台也没有正中间啊，是偶数啊，是偶数，这里没有正中间啊，十字路口两个，十字路口只有两个啊，那我们可以再拓宽一个。啊、没有，反正之后我们一定也会开成四个嘛。OK 吧？哦，对耶，有道理、哦，好像有。就让这里变成那个也可以，就四条柱子、啊，不然就是做一堆嘛，就整坨都有、啊。那就再把它在那个拓宽啊，把它变两格啊，这样。不好意思，因为这里地只有连接到我地下室。哦，对，它只有地下室。欸、我看一下地下室这边没有吧？没有吧？这边没有吧？你家有这么大吗？啊，那边没有，我说这是讲台阶、哦。没有啦，如果是讲台阶，十字路口这块而已。十字路口吧。嗯，好，就到十字路口这边。然后如果还要再拓宽，就再多大？嗯，没问题，我再帮忙实行，就再把它打开，再去挖地狱。没错，我就把地狱挖回来给你们。要去打头了，怕逃？他范围只到这边哦。对啊，嗯，不大，嗯，半径64吧。到这里，这个还有，嗯。这个还有这个還有，对，我刚刚就看，就是多一点有点少，差不多到这边吧。这个变圆环，你是把这个十字路口变圆环吗？变成圆环，啊，不然十字路口中间前面这四个好了，也可以啊。这个。到这个。哦，你用这个标记哦。对，到目前是到这一格而已。啊。那什么？水沟盖吗？水沟盖。
那他应该往下一个，往下一个就是。哎、欸，那我有水果盖哦。地板门吗？对啊，地板门。我想说它是铁啊。水果盖。会绊到啊。还有往下一个放进去，直接放铁嘞，关起来了，对呀，进去放嘞，放嘞，好了，就这样，这样蛮香的，哦、臭臭的，而且还是堵塞，臭臭，那你要放桶啊，盖堵塞了，那直接放在十字路口被那个人孔盖还是什么的，可怕哦，拥抱。我们现在是要玩到十二点，是不是？不是、啊，校长还没来哦，校长，校长，校长还在，还没回来、啊。我有点，再给我一分钟。好，一分钟等于六十秒。他记得一分钟等同于我们的六十秒。把它牵起来。我们有八个人。对，扣掉自己的七个。对，就是。哦，我问一下，这个是谁放的？哪个？这边的虫，树虫。啊，放屁放的吗？我放的啊、哦，原来是你。没有想说奇怪，怪怪的吗？没有没有，我想说我没有放，想好奇是谁放的。你的邻居啦，嗯，那是我们之间的隔阂。隔阂越来越大了，隔阂是隔阂，隔阂已经有四个了呢。隔阂吗？原本的隔阂是三个、欸，哎，原本三个变四个了。最早是一格，最早是一格，越来越多了。啊，不要变三格，然后再加一层。来送你啦，送你啦。隔阂越大了，拿更多了，对，拿更多。好，我再帮你继续铺隔阂。啊，不是啦，不是啦，不是啦，要你铺啊！哎、欸，你不是要加厚啊？怎么是加长？不是啦，不是啦。啊，间隔型。哎、欸，我还帮你放提灯哎、欸，这边会变啊？对啊，我小时候一直会有提灯。我想说一般的那个太丑了，我还做了一个提灯。那、啊、你可以做蓝色的、啊，对不对？对啊，这样就变蓝色。对，我不会做蓝色的那个，那个怎么就改成那个啊？蓝色萤火啊，那个蓝色火把，蓝色火把，蓝色火把怎么做？灵魂沙或灵魂土。哦。哎，然后加木棒。我还真的从来没。还有炭。那个可以做什么？蓝色的火、啊，就是火把是蓝色的，就蓝色的、啊，蓝火比较冷光，不是暖光。可是我们要很多的温暖。可是你都说有隔阂了，怎么？那还是冷一点吧。啊、那好，晚点去做。是是是。好啦，今天就到这边啦。下礼拜是我们最后一次的这个、成就的这个最后一天啦。好，就来算钱喽。好的，好，到这边休息，休息，拜拜，拜拜，拜。等我一下哦，这个人哦，今天，等下十点，他们四个人要，有两个那个拆车的要带两个新人，嘿。那所以等一下，小雨跟杰克要录影啊，只有我一个，所以我们来玩吧。对啊，如果待会要留下来的可以继续留下，如果要休息或看其他台的可以离开咯。感谢各位今晚收看，抱歉最近我不知道干什么就很无聊，我本来想说要来装饰家里还是什么的，不装饰啊，就是我想要把树枝这样突出去一个。闪状的突出去，然后速度越盖越大。可是突然没 idea 哎、欸，对啊，啊就先这样子，我们换游戏咯，先取消录影。